您看了没？这就是暖气的主管，上边有一计量表，没拆开看您可不知道，就这计量表里边，不夸张的说，连根筷子都塞不进去，而且连着表右边的这节铁管是4分管，阀门右边是6分管，表的左边 ppr25 进水。总说地暖不热，就这能热也就怪了。冬末就发现问题了，没敢修，毕竟是动总管，怕出现问题，还是冬病夏治比较保险。您看这口了呗，液体生料袋同样劣质，稍微拧就下来了。业主的意思是保留计量表，而且让通水量变大。客户说入户总阀门50-60%都不能用了，自己提供1寸阀门一块换掉。我这做口的习惯还是麻加生料袋，总感觉这样保险。会魔法吧，让我无法自拔，不懂得悬崖勒马，让我体会吧，这爱恨的落差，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，叶儿飘飘，船儿也摇摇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，你离开的每天，我都是煎熬，煎熬。管子是改完了，这时候您肯定会说了，你这闲的，把阀杆抽出来干嘛？实际上我只想在改完之后把阀门关上，结果我是紧到家坏了一个，松到家坏了一个。那么您看看，这就是那种阀门。以它为例，我给您说说构造。上边是阀柄，阀柄底下这是个小压盖，它的主要作用就是当阀门拧到位的时候，控制阀杆不再往外走。你看看这小压盖的内部是个平面，整体是个内丝螺纹扣，阀杆上端是个平台，松到一定程度就卡住了。紧到家它同样吃劲儿，你看我画这印了没有？我每次紧到家或者松到家往上一顶一吃劲儿，我画圈的内部就齐压压的掉下来了。坏了之后就是这样，是个凸杆。如果没有那小平面了，那么我把它拧上，那么也跟没装一样。阀芯可以上下移动，不能有效的起到止水作用。那么如果这固定帽起作用，保证上端不动的情况下，那么我们再动这阀杆就进退可控了。虽然说坏了2个，第3个客户还坚持要用，他总是说我吃劲儿太大了，我认为是质量问题，隐患极大。